很厉害耶，比松软度等等都很好，不会说太。我要加花。哇，哎，看一下，看一下。哎，对啊。而且它的豆花口感真的非常好，对，它这里真的是用最传统的那个铁的那个，对，好嫩哦，而且看起来真的是超级细致的，对啊，这个会让我想到以前那个小学的时候都会用塑胶袋，你等一下可以喝，而且这个豆浆自己磨的，对对对对对，豆浆也是自己磨的。哎，来了来了来了，吃看看吃看看，刚刚真的是现场才挖出来的。而且我这一碗端过来的时候，还一直在冒烟冒泡，你看它那种滚的程度，吃起来真的不像一般吃到的豆花的味道。对，它超级绵密，对，它软软绵绵的。而且我刚刚因为这样挖的，然后你看它自己就掉了。它这个豆花很厉害耶，它是真的是，我觉得是，我怎么会没有吃过这样子的豆花，都黏到不行哎。要不是它烫。你放到嘴巴里面以后，剩下的只剩花生了，而且它就是很简单、很单纯，没有在于过多的，比如说一些调味啊，或一些配料啊。我觉得就是那种传统技艺的那个味道。可是我觉得让我最舒服，我每次永远只吃花生，是因为我觉得它的花生真的做得很好，就是有花生的香气、松软度等等都很好，不会说太硬或者是太甜。嗯，就像那个吴念真导演在那个广告上面讲，感觉这个。每一颗花生都是有挑过的感觉，而且一般哈种花生啊，它都是一般的店家都是把它已经盛出来放在一个碗里，然后这样加而已。对，你有没有看到它都还一直泡在它那个锅子里面？对，它维持它的那种软嫩。对，而且像我这碗啊，是那个姜汁的热豆花，我已经快要把这个汤喝完了，因为像在那种冬天。然后你喝个暖暖的姜汁，老板娘刚刚有特别说，她的姜汁是不加糖的，所以如果说你要调那个糖水的话，你是自己可以跟她 order 那个分量。我刚刚其实算是少糖，但是真的很温润，是不会有那种刺激性的姜汁感。对，所以其实如果说有些人怕姜汁的话，也可以喝这个，因为它真的没有很强的攻击性。我觉得它的豆花是走比较健康路线的，它就是不会太甜，然后里面又真材实料，而且我刚刚吃到它的每一个配料其实都非常的绵密，非常的好吃，所以我觉得早餐吃这个超棒，有记忆点哦，有，对，是小点，但是吃得出它的特殊感，这是属于那种比较厚实的感觉，但是它的那个卤肉汁我觉得非常棒，就是在它的那个肥瘦比例很 OK， 吃下去的时候你有那种碎绞肉的感觉。跟那个猪油的香味非常的香，汤就是这种店根本都不用太多，他就把大骨汤熬好，然后肉燥弄得很好，加在一起就是这个味道了。你是不是要加一点大骨啊？正好是加了几味啊？你加太多了啦，这蛮辣的。辣，在我面前。怎么样？这样是酒还没醒，是不是太多了？不喝酒，加点辣。哎，再加真辣，真辣很棒，你也知道很辣，这样完全 OK， 可以吗？可以，真的 OK， 真的可以，你还喝汤哎，这很好，这辣很好吃，这个应该是自己炒的吧？对，非常香，哇，对，有辣跟没辣是两碗不同的东西，两个不同世界。你吃啊，我的脚跟脚腕前半边脚都已经受不了了，断句断的有点微妙，站在这面前我不敢，不能吃，对。女生的话，你有点辣，哇，你好可爱，可怜这样。跟男生们讲，这边有辣的，真加辣好吃，真是蛮辣的，很爽。这男生也不能输，还好，真的还好。我就不辣，你们没有加点辣？我们吃完了，没有，只有姜汁加。姜汁没有加。在干嘛？美食节目不是在挑战极限好吗？好啦，吃点大。那个辣椒是我们用朝天椒。哎，你辣椒很好吃哎。是朝天椒极限。它不行。它的辣度比一般辣。但是很好吃。对，比较香啊。超香。所以你还好，完全不辣，不辣就好，不辣，没更不辣。老板，那朝天椒还好啦，它是用鬼椒。好，做的真的把辣椒加进去之后，你会觉得那个板条咬起来更有咬劲。你们真好吃啊！60年，还知道你这样子的，那我三代了，好吧？鹅肉。
肉不一样，对不对？有的鹅肉好像就很白啊，为什么？这个是有特别选的，对不对？我们这个都挑选过，故意去混种的那种。对对对，像南部就是那个白罗曼，但是这边是还保有那个土鹅跟白罗曼他们去配出来的。哦，所以就又有韧性，就是感觉会不一样。因为一般来讲，你单吃土鹅的话，它可能肉会比较偏硬嘛。哦，对对，但它这样配出来，你看这个皮好漂亮啊。然后要沾你们特别的酱，一定要沾这个爷爷传承下来的豆酱。哎呦，你说这个要腌，这个要做，它等它发酵要等很久的，最少要3个月。哇，啊，你要长一下的啦。为什么要换？我也不知道，还有港仔的感觉。哦，好吃哎，它那个肉质是嫩的，但是也是有点嚼劲。然后这个酱超级加的，以前吃的肉沾的在外面可能沾粉，可能就酱油啦，或者什么辣酱啊。这个酱很猛哎，然后这个肉豆子本身真的很嫩。来，这盘听说是来这边一定要点的，必点的莱姆，超级莱姆。因为通常像这种鹅肉店，就里面会有源源不绝的鹅油可以用。鹅油跟鹅汤，鹅油、鹅汤、鹅高汤，他们是用不完的。这个东西就是很奇怪，它只要有鹅油，不管淋上什么都觉得很好吃。那好做很好吃啊！而且最重要的米苔木也特 Q 哎，小鹏总，对啊，这个真的是有的比较粗，比较细，很明显。有肉吗？哎，这个很爽，这个会挤不下。我先冷静，还要先吃。这个好，这个就是那个吗？猪颈肉吗？中满猪吗？对，中满猪。跟做红烧的，红烧的方式。试试看哦。这个也好，真的。对，它这个红烧肉一般，我刚刚想的那种红烧不太一样。我一般吃那种青州小菜的红烧肉，都是会已经火候很好，会腌好，要先去腌好，然后去炸。对，但这个好像就是，它变成红烧，变成是一种酱汁上去拌炒的那种感觉。真真炸，这个真的很，这很好吃哎。对啊，而且他们这边有白饭，一碗十元，那淋个鹅油，你就点一道菜，其实就会吃超饱。天哪，大家吃哪一个？吃这个好了好不好？隐藏菜单，菜单上面没分骨髓，分骨髓，冬菇骨髓，冬菇骨髓啊，一般这个不是都会用比较重的那种调味料去，可能会去压它。但它这个好像没有，而且吃下去的时候，因为它骨髓，它周边就会带点筋，哇！不然咬下去的时候，那口感是很酷的耶，滑嫩之后，它旁边会有那种带筋点咬的那种感觉，就回味出它那个姜跟那个香菇爆炒出来的味道。哦，它最麻烦是在哪？因为它要焖，焖它生的骨髓要把它焖到熟掉，然后再做这样子。因为这东西不能只用大火快炒，它那骨髓全部会跑掉。然后会散掉，要糊掉，所以就是要慢慢做它，对，要慢慢小心。哦，你就开高一点吧，一盘800。就是说，如果真的太累的话，就是这些料比较少，一盘800也是一个用完的这样，对，也是一个方法。哎，这菜很好吃啊，可以啊，爽。我们要看60年，还需要你这样子的福利吗？我3代了，好吗？想交这个朋友，再用来带回来吃。